大家好，我是王启胜，今天我要介绍的是健康。第一个主题我要介绍的是为什么健康是一个 global issue。第一，联合国是一个是健康是一个联合国的问题，因为如果有一个人在一个国家生病时，他会影响其他国家，所以联合国跟世界卫生节制一起合作来帮助其他，来找方法解决病毒的方法，来帮助各国。第二，我要介绍的是病毒有哪些，有 cancer， 有 diabetes， 有 AIDS， 但是新的有 SARS 和 COVID-19。然后我要介绍解决方法有透过科学寻找方式来帮助各国。第二，我要介绍的是以后医疗保健，我们可以用需要使许多能医疗，所以我觉得每个人需要能接受医疗的帮助。我的心得，我的想法，我觉得健康很重要，因为我们要透过分享想法来跟其他人介绍这个病毒，来跟其他人说，谢谢大家。